35000啊，标准的是土壤标准是250，这个是35000啊，35000，这个我一看这个是皮革泥，啊，皮革泥啊，好，这个是，我打这个哈是要证明哈，因为环保署都说哈，我们都有要求再利用厂商哦申报数量，哦他用多少都有上网登记啊，比如我这家有500万吨，哦按多少钱50吨哦，跟你那个每一家再用厂商，你有什么这样的从不锈钢炉渣哦或者电炉渣或者污泥哦，你到底哦有多少要上网申报？我们打这一场其实就是为了打说你那个申报我完全失控，好，完全失控，就是在台南啊龙崎那里，龙崎那里这个是一个再利用厂，也是一个再利用厂，然后这个是一个农夫更简单，那个农夫哦还真的很会形容，因为我还很忙啊，他也不一定每一个检举都会去嘛。另外，我现在只有对大的有兴趣，对小的我现在另外就没兴趣了。哦，我要大厂我才有兴趣。那这个农夫怎么跟我形容呢？他说：“王老师啊，你敢知影阮农家吼，有一座长白山。农家我定来去咧找昆虫，我定来去那有长白山。跟我讲啥呢？长白山上偶尔会飘雪。长白山上偶尔会飘雪，哇，怎么会形容到这样子？哦。”勾起我满腔的热情，我从来没看过，怎么可能有下雪？我说大概在哪里？我去看，因为我们车子来到这里，我看到前面就知道了，我一看就知道了，不锈钢炉渣，不锈钢炉渣，好，因为我以前抓过那个厚壁铬米啊，所以我就眼看我就知道了。后来，刚抓这个都很辛苦，你要先去找制高点。所以我们就绕去后面，爬到山上要找制高点嘛，一定要拍全景嘛，找不到又开车绕到前面来，终于让我找到一个制高点，拍全景。好，那后来我们就把这张照片怎么还先去跟台湾地检察官讲，然后还带地检署的检察官来偷看，看完之后再冲进去嘛，安尼你要紧嘛，我们帮他调查好了，然后又带检察官去看过了，可以冲进来。对了嘛，结果冲进来以后啊，这个叫黄网集团，他跟政府报跟环保署报53万吨，结果你看一架囤一座山啊，这个量差不多3万吨，所以以前他如果没有被我们抓到，他是要准备怎样？他就准备这里埋完以后铺一层土，拼着床啊，结果没想到刚好被我们发现。被我们发现了。那53万吨就是他申请再利用的时候，他说他的不锈钢炉渣都会放在这个厂里面，都不会放在户外就对了啦，都完全在厂里面，所以顶了53万吨。结果你看，他推让他说来你看这个他们那个农夫形容的真好呢，偶尔会飘雪，其实你看这个车子来来去去就飘雪了嘛，飘出去就银灰色的所以他说偶尔会飘雪啊。那我们在谈论这些的时候，我们的工种经济部的工种就会告诉我们什么呢？外国也都有在利用，外国都在是当天地材料啊，当工程天地材料啊，当砾料等等都有啊。可是他都没有跟我们讲人家管理的多严格那这个是我们经济部工卫局。这本来没有这个是被我逼到后来有对电炉渣有做了一些管理办法你看那个他说不得使用在农地，这个是我们后来逼出来的，他才有加这个的以前都没有还不能在水源区的可是这样还是不够那好了，那你既然公布说不能在农业区然后你说那个在利用的时候要铺面工程等等那其实现在 Google 很方便偶尔就是找到地图稍微看一下Google 这个怎么银白色的？Google 给你
攻答案啊，哎，这边银白色了，这边的银白色啦，哦，然后开车去看的时候，你看这个也是不锈钢胡渣，那雪甲，哦，你看这么大一片嘛，哦，好，那我们来看看哦，哎，这个营建胜于土方哦，这个营建署怎么定义哦？哎，营建署有营建署的定义哦。营建署对这些的定义是什么啊？就是你那个土方资源回收厂，哦，它的处理方案哦，他说哦，就是啊，公共工程或建筑工程的泥土、砂石、砖瓦有机土块，哦，这是营建土方案啊。然后啊，土方资源回收厂啊，你就是暂时规制啊，填埋运转、回收、分类然后但是你是要这些啦。这个是麻豆的那个土方资源回收厂那一次感染地点叫我去当专家，给他进去，一进去，因为这是土雕石灰啦。哦，那你就知道，哎，原来我们土方资源回收厂也在玩这种游戏啊。土雕石灰哦。然后今年刚好有一个案子判了以后那个临时取消了。我在电视上看到，这个土方资源怎么会有黑色土？不可能嘛，那土上有黑色的所以我隔天就叫人家过去看了，看到这个叫土方资源回收厂，你看各种不同颜色的这个也不知道什么建筑会修的什么，怎么会有黑色的土建？那你就知道了。我们土方资源厂在玩什么游戏？就是会白拐它嘛，我把钱给我土方领导。简单的讲是在玩那个就地掩埋。有黑色的土这都不是正常的土好，这个标准建筑力料厂，建筑物拆起来的，打成小碎块的力料，怎么看都是嘛你车从这里经过，看进去就是地料厂，结果，倒落后塑胶后上面这个垃圾埋场嘛，你看有白色的炉渣，我还找到机身有毒灰氢，所以这个是假的刚才讲它外面用力料两大堆的力料让你看起来是力料厂，这个一起收各种垃圾炉渣起来一直垫高，最后变成座山了那这个今年太多了今年那个林间乡南投县的林间乡也是砂石场会7公里每立方公尺要价1000如果5公里是3000那我们刚才有讲到，如果你进去在利用厂烧结经过热处理是理论是3000多，所以我1000块而已1000块嘛。反正就吹掉那个豆的就是好，那这个是这个一样这个砂石场获利已经3000块了，因为只有上面1公尺厚的是土砂，其他下面都是各种污泥。这个我现在是交给林业地检局在调查。刚才那个看起来砂石场里面是有闹底的那个，我交给台中地检局，我不知道他要查多久。是我们耐心是有限，再过3个月，如果再查不到，那就再开始。这个是云岭赤铜枪的，也是砂石场，另外一个波头出去的，这一条壕沟，我在另外一个山头拍过去一个我带这里然后我看他进来什么地方，颜色都不对了，各种不同颜色。我在这边了，这个唱别干嘛？用来唱这个都是我们的砂石场。光这堆唱出来的各超过多少标准这个银色这个超过多少标准你看一天里面大概有好几百个车子进来，然后我们又绕过去，
在不远处又发现一个砂石场，哦，这个是稻田，这里看，你看，这那边看头，哦，这个看起来就是泥土嘛，这个还没看头，你看，炉渣，哦，那炉渣，所以以后一看料，你看有几个头哎，哦，好像土质场一样，其实不对，那都是炉渣埋在里面啊，就跟那个刚才你看到黄老比赛是一样的、啊。可是我们的问题是，这农业区呢？农业区为什么可以有？刚才我们讲了、炉渣不能在农业区里面啊。好，那这个也是哦，这个叫做麻豆哦，有个预拌泥土哦，结果我怎么看都没有看到沙石，就是干净的沙石的，全部都是炉渣，那个炉渣，这个不知道是什么，灰色的、啊，然后这个就是电炉渣嘛，我一看就知道电炉渣，结果这个，啊，这个胶胶要看的比这消波块就差，我们都没有看到干净的沙石呢。结果我那个拍几张照片，你看这次就来了，那个其实他们都有小地方，有些是骑摩托车，有些是开车过来的。我刚才刚才这个一样，拍完照，车子要回去的时候，车子就跟出来了，哦，然后跟我们跟了一段很长的路，我们再跟他在乡下里面玩捉迷藏。好，结果哈。他们做了下坡块，卤材料的，伊乌白叫有料，把它强度不足嘛，但是还没出事的时候，看起来就是消波块，还是消波块啊。可是消波块，我们又有一次去到曾文溪出来搞那里，手一摸，怎么消波块那个上面的水要碎掉了呢？手一摸怎么碎掉了？怎么会？哦，那个消波块应该很硬的，对不对？这摸下去都两有碎掉，你知道吗？结果台风过后，我们去看，还有被波浪就可以打成2段的，你看，你两台风这个强度不足嘛，强度不足的时候，表示你可能那个水泥加的量很少嘛，就也许我们政府有定那个 SOP 那个制程，结果它是可能不闹底渣或其他实惠什么加很多嘛，这个水泥加很少嘛，没有，其实这个就是变相的偷工减料。接下来我们要讲一下企业的道德规范。这个讲企业道德规范，当然我们要从最大的企业讲起嘛，因为最大的企业就是台湾的精神指标嘛。我们要讲快点啊！问他什么？研究哦，香蕉园对吧？因为这个香蕉园是怎做的香蕉园呢？这是旗山水质水量保护区的农地。这里大概有将近6公顷，本来是养猪场，结果因为高屏溪离木，所以环保署就补助他领了钱，然后就把养猪场收起来。要收起来以后，他把他的因为基山那哦，乌的拢刷掉，因为农地下骹拢刷掉，所以那是非常有价值哦，虽然作秀的哦，但是哦，他就把它稻田上挖了20几米深，沙子拿出一半，那时候莫拉克之前那时候价钱很好，就赚了第2，然后再去银行贷款，好，然后再来。2012年的时候，中钢公司精神指标，你要记得这里是台湾的水质水量保护区哦，水利署划的哦，水质水量保护区哦，中钢就来买炉渣了，而且买的是多少钱？然后有很多这个，因为你看那个炉渣里面有石灰啊，所以下雨天的时候石灰是不会溶出来。那我问你们，你们都读化学材料的 pH 值会多少？想青菜嘛9以上对吧？差不多应该差不多那个5兆。如果是石灰喇叭，差不多我们都知道应该超过12点多。这个水出来至少有9，至少超过10了哈。
你看这个土蓝色的，就流到沟渠里面了啊。那这个是非常好的写照，你看，蓝海因为主蓝色的就是刚好折射光折射的时候刚好是蓝色的，所以蓝海是因为石灰在水里面溶解，刚好是折射刚好是土蓝色的。你看这个是炉渣要推下来的炉渣，你看它最后只有上面这一层土，这一层土就是刚才香蕉的土上面的土了所以他就一直埋然后中钢的前董事长是卖运过来的他说中钢的转入时五土可做土壤改良器。哇，你看这个真的是皮变小的，这什么叫土壤改良器？100:1嘛你若讲是100的土胶1份的炉渣，按你说土壤改良器，我嘛定的对。结果唔是啊，你是全部拢炉渣倒落来讲这叫做土壤改良器啊。甲倒上20几米倒上搁较悬然后顶头刚才在上面的土卤嘞，你看搁喺地产地甲变成农地，所以你话我讲这个都完全封存嘛，假农地嘛，而且农地拢假的，那所以我们台湾可能都有多少农地是假的呢？他盗采砂石直接到处去卖，然后在银行贷款。完了以后，给买炉渣，炉渣完了以后，给铺一顶，给完。好，那他怎么？中钢炉渣给中联炉石，那是他的子公司，然后卖给地主，地主就开了2家，一个万达材料，建华顶上，这2个都是地主的。公安卖那是某某地下组织的啦，那个一定都是官商勾结在里面。然后你看有2个合约，第一个合约，万大材料跟中联买这个转入石1吨5块钱。你有材料的，有什么材料1吨5块钱？在这种高物价的时代，有那个产品，有那个材料1吨5块钱，1公斤0.005块，1公斤0.005块，5块钱，可是中钢又跟他签了另外一个合约，这个后来被我拿到，每吨中联如此给地主231块，我这产品的2块，我数了80块1吨。好，那现在来了，100万吨的时候多少？100万吨的时候就是这样子啦。地主给中钢500万了，中钢给地主多少？2.2亿啊！我问你们学经济的，这叫产品？这叫产品吗？我有你500万，你我嘛会啊！咱台湾免这样会，这个还要领什么22K拢来做这个啊？500万给你，我收2.2亿。所以我们一直跟他注意啊，这是产品来会记录啊。然后产品我们都主张这样的嘛产品被弃置在不当的地方，当然还是产品吗？当然不是产品啦产品失去价值的时候还是产品吗？当然也不是啊。你后咧5块你得付220块呢，你是付的呢。所以咱台湾上奇怪的就是这个。所有的四位会就申请再利用以后，把与会就变成产品，然后变成产品又变成物品那个。然后我们又没办法依会清法处理，你知道吗？我们要求清楚，你知道环保署说什么？那个是地主的财产，产品的变财产你要拿，他的财产放在那里，我怎么可以要求他把财产清除掉？伊迄是产品所以放产品伫个土地内底，我免做管理讲把产品清除掉。我讲这水质水量毛去呢？结果下雨天的时候渗出水是这样，跟渗出水下雨天的时候既然都
每次都说没有污染哦。你看那个湖泊，水流过去以后，所有的湖泊全部是这样。那个这样子啊，所以我们连敢诚实面对都不敢了，包括官方也不敢了。然后我们开了好几次记者会哦，然后我之所以会跳出来，其实是看到这个，看他那么弱小，他是幼稚园的老师哦，结果他当自救会会长哦，那么弱小，名字都出来表，我不敢帮忙，找不见，可能找不见那个帮忙哦，哎呀，所以我们就会找很多人来帮忙，然后徐妈妈。然后这个完全都是官商勾结啊，你知道吗？这个地政局发文给区公所那个高雄市的旗山区公所，问他说那个，因为我们102年就开始检举了只罚6万块罚6万块罚6万块然后我们就要求要复原嘛然后地政局就发了一本给旗山区公所说有没有复原啊？1月9号。就跟我说已经复原了，你讲有早讲的，那个头按起来讲叫复原然后2月27号一样的文发给农业局确认后没有复原，这是违法这样。区公所说复原，农业局说没有复原，这是区公所。本来一直共犯结构，所以我们要就近里面开一个记者会。我突然发现去到那里吓了一跳，警察来的比我们还多，我们才10几个人，警察去了30个人。结果这个事件，那我现在更加生气，一定要跟他打到底了。最后，竟然自救的会长，被打成这样，女生被男生被那个地主的员工打成这样，那个女生住院了，这么受得了。在香蕉园边这不是在他的土地在旁边的香蕉园在他那拍照被踹下来打，刚才那样子。那我们去台北开记者会更好，我们问自来水管理办法自来水保护区可不可以填土渣？不可以。问水利署，你不是水质水量保护区吗？可以填土渣？不可以。可是这个都没有划成。然后问农委会说这个有没有违法？农委会说违法。问农委说这个填土渣在农地里面有没有毒？农委会说有毒。对吧？回到这里，问环保署，问环保署环保署跟环保局的解释都一样。他说这个是产品所以不能用废清网要求他处理然后这个要回到那个认定的单位就是经济部工业局。要让经济部工业定管理办法，这个经济部工业局改讲这个我们只管它出来的时候按观点，至于跑到那里去了，到底合不合适，到底会不会产生问题，那还是环保署的事情。一个踢给经济部，一个踢给环保署，把2个踢走了，都没有答案。那我们台湾没办法进步，就是这个都没办法解决。结果最后用什么？违反区域计划法罚6万块。然后这个中钢重点说的说这个叫合格的绿建材这个叫合格的绿建材地主购买符合环保标章符合环保标章环保标章和绿建材认定的转污时回点同时委托第三方公证单位 SDS 跟成大环境永续科技中心，成大。里面有一个大人物以前当过环保部长，点到这里。然后他还说，你看中联公司是污名化，受污名化的。他说填这个给他填到我们的水质水量保护区，我们叫他清掉，他不赖着不走，然后还说我们污名化了。然后你看中联如此转污时在欧美先进国家都视为资源外国都有在用问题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全世界没有一个国家允许土渣填在水质水量保护区，可以填在农地里面。单单的问题他们就是跟我们讲说，外国也都有在利用可是
外国从来没有人允许可以填在溶地里面，溶在水质、水量保护区里面啊。好，人家讲不能再用德国哦，每一个都有啊。哦，那我问你啊，哪一个把它填在土地里面呢？溶地里面啊？然后刚才不是说成大永续中心吗？你们学材料的，学化学的，我问你们，这个其实不用学经济的也知道啊。那个掩埋区在这里啊，对不对？啊，这个是那时候还没掩埋，还没完整的，就是南海嘛，所以这不一定，跟其他那底下这个掩埋区嘛，啊，主要是这个。我问你，如果你是航空系的，有专业背景的，你要去采样，你会怎么布点？那我马台工这边要设采样点，对不对？我如果有3个采样点，我至少2个会丢在这里，1个丢在外面。通常这个都要10个采样点以上。结果成大永续中心，强调一下，成大永续中心，啊，他把点布在哪里？布在这里。傻眼，我讲到我们傻眼，所以我们就讲啊，你的专业的基本良知在哪里啊？你怎么教学生的？你教环工系的学生，结果你们成大在外面检测的时候这样检测，所以他检测每次新闻搞出来就是土壤地下水监测完全都没有问题。啊，这是他的监测，该视频加查掉。然后土壤采样好，伊拢采抗力顶头的好，我说这个还用检测？这绝对不合格，我都不用检测，我都认为合格，因为你想出来抗力一定高。哦，所以哦，咱台湾嘛咧研这个产官学合作，哦，对吗？哦，我们有产啊，有官啊，有学啊，都在我们这边啊。讲不认当对吗？所以，我们台湾现在最糟糕的是我们的核心价值，我们只要用言语来掩饰一切就可以了。然后后来因为我们不断的逼到环保署就来测了一个采样点，环保署他必须要环检所来采样，所以环检所要有专业嘛，环检所你看他就在这边设了几个位置然后最后决定在这里采一个点。进去也是为国人环保署长感动 ，pH 12，所以这个是采样位置的问题而已嘛，就简单嘛。你伫掩埋区位12，可以讲伫外口远远的地方看都没问题。好，那后来今年2月份的时候，监察委提出来纠正高雄市政府。这个多可恶啊！高雄市政府明知因为他们之前就先询问那个委员说这个不行，农业用地依法不得回填转入史的那个，地主也知道，高雄市环保局也知道，高雄市市政府也知道，可是他给我们强烈的。好，然后监察报告说，面积5.2公顷，总共100万吨的转入史，车次大概26000次。然后后来我们就看环保署长的，他说后来他一专探后来记者要去追问他，他又开了第2次记者会。他说因为他讲的2个让我很怀疑，他如果不讲这个我还不会怀疑。他说我们检测到地底下6米几乎都是转入史能测到6米都是转入史第2个他说那个不是。那刚才不是说地下水 pH 12吗？结果他们又发明了一个名词叫做啥呢？讲这叫做间隙水不是地下水地下间隙水老出来比地下水一样。所以我们很厉害产官学很厉害，都给你发明一个新的名字叫间隙水，间隙石头跟石头。好，那我跟你泥土跟泥土之间 particle 比较小而已，也是间隙水对吧？你也在那讲天马间隙水，间隙水的地下水嘛。提你甲讲这样，第2讲6米，都是转入史。我头真的无怀疑，我听突然感觉奇怪，他先把它强调，
然灵机一动，你知道吗？我突然灵机一动了，灵机一动我就开始去换算了，你知道吗？检查按说5.2公顷，卖了100万这个中央导数嘛啊，这个数学嘛已知密度是2.77嘛然后W 等于除一除嘛就除出来我除出来以后刚好6米呢，刚好6米，你知道吗？100万吨的转流子除下来刚好6米啊。突然我问起来我就简单了，你讲转流子及产品，好来，我现在就问环保署一个会长的问题，我后来跑去监察，又跑去高雄市地检署的检察长说，我的问题很简单，7米以下买什么？7米以下也讲细粒嘛这么强调以中钢的转流子是100万吨嘛，来7米以下来上嘛，如果不是没有申请产品的，这个会记录嘛？所以我就问他，我就拿去给检察长会长，成个他6点多米啊，这只细粒下较啥？你顶头就2亿不华利得呢，你下排不华利得多少？后来我们又去检察院再审一次，这是监察委员。这里面其实还包括这个公有地被盗采砂土又再买上，你讲这个是地主的这公有地，这些也被卖掉了，我们国有财产局都没有吭声，水利局也没有吭声然后我们为什么一直怀疑？这个是现在经营是刷这个挖出一点再出，然后再什么进来，黑色土也不知道。然后我们问环保署介绍，我们有个净品空间上，到现在证明不出来。其实这个很简单，这个只要怪手去挖1天就知道答案了，你知道吗？挖就是最容易判断的，挖1天往下挖，1天就知道答案了。可是到现在不敢去挖。为什么？因为居民捡到这么多种无渣，这么多种料都不是转流子嘛，一看就知道这绝对不是转流子嘛。我第一次听到那居民说竟然有手偷要来偷他那这一袋东西。这偷走了就没有证据了嘛，你村庄逮掉了，你在到的时候居民去捡了一些这个都不是转流子所以刚才那个你看有些总量的时候切纳锌都超标然后我问环保署说7米以下买什么？你要环保署搞回这个依地主提供的资料，回填中年的产品转入子。我问讲，你也改当6.8吨了，我换算出来只有6点多米。7米以下是什么？竟然供到回这里。地主是有前科的，他是换人，你知道吗？这个环保署讲换人收。因为这个是什么？农委会所采样的是回填区的瘧配。伊讲台币下骹叫做瘧配非土壤非环保署定义的土壤，所以伊简单来讲就是伊讲今晚的系统要讲环保署说非土壤非基物是天地材料农委会说这个只要不适合种农作物的就不是土壤农委会的定义很清楚土壤只要不能种的植物的就是不是土壤所以你有来上面我们那个环保署说农委会取样是上这个无渣去检测，所以供出来有。我们的环保署好伟大他取埋上来以后的上面的干净的去采样说没有。问题是这里是水质水量保护结果你看地主因为它是农地嘛，所以来接种你对农地农业嘛。他去种了一些，有一区种了农，你仔细看一下农，他的跟什么都没有跟土壤接触，他的农活怎么要用盆子种起来，还要穿达西牌特大号雨鞋就是他的根不会去跟土壤，他的下面的土接触到，那表示他下面的土有问题嘛？你看连他们也不敢种下去，你知道吗？
这个整个事件啊，你知道不法利得啊，绝对超过11人。结果到今嘛为止高雄市政府罚他96万。环保署补助调查346万，这个346万造假，为什么？采样每个设在那3个位置里面每个月去采样去测地下水测土壤，跟你讲多少钱？好，那这个不法利得，现在我们看到很多的不法回点，你看它回点转炉石是最便宜的，231块，变葫芦渣在500块石灰700块，来石灰700块，污泥1000块实际上的咱怎么讲？如果到热处理要3500公污泥3000块然后掩埋场只有4000块所以其实我们中钢在做这个盗采砂石、回填炉渣，重土重香香，我把它称为这叫一块作业。然后这是上个月的事情，上个月新公示9月1号播出来，说那个流出来的水是这个 pH 12。4号苹果日报说 pH 12，结果没想到9月5号这个中钢发表新闻稿说 pH 8，结果当天你去查9月6号同一天去采样的《自由时报》说 pH 12，谁说谎？读化学的材料都知道 ，pH 8跟 pH 12差好远呢，差1万倍的浓度，差1万倍的。那我们知道你看那个胡适被作弊说谎被抓到了，又要罚391年。去过。年真报国没在跟我跟到济南对不对？你去的时候是不是这样的？还是没有？已经比较来看很多沙石它很多沙石为什么你知道吗？他们都在把那个就是杀掉的。其实这里面有最大的秘密这里面有最大的秘密我讲如果红车过，你叫我。这是什么？石灰电池杖，这谁送给旗津海岸的？王永庆。你到旗津那里你只要看到有高的地方，你带一个铲子把它挖下去，来接东西。这个是后来说要处理，说要10亿，所以那时候市长就说，那我们把它再利用了，然后就把它造成一个风车公园。结果没想到海岸退缩，海浪一直打进来，石灰就比较那个不牢固嘛，所以打一打以后，你看就崩落，一直崩落。学生去说老师好像中国石头。然后我们的风车公园还有旁边的棒球场，其实下面都石灰这个都不是原石这个是石灰一块一块被打出来所以来这里要小心点，这个石灰很容易滑动。然后衍生到最后，台塑6000火力发电厂因为用石灰来吸收硫化物，结果它的石灰，你看它的石灰不是白色它的石灰是黑色的，因为什么？有硫嘛。但是台塑也是城东老大，他这个申请为副产品，反正不是废弃物了，又是副产品，你知道吗？副产品然后就把51吨的石灰卖给民间的新运者，其实不是，是卖给云林县的20个委托20个委议员，然后就展开了石灰大逃亡副产品大逃亡，结果他跑去哪里？有台西、东势、市哪边？委东几位你看这个台西余温里面都埋石灰那这个也是云林县东势乡跟台西交界的地方，砖窑厂这也是埋石灰然后这个是台西养殖场余温被给它全部拢各捡回来，然后跑一跑，竟然跑到我的地盘台南，竟然
它跑到这里哦，这个是水量毛区哦，主正向哦。啊，这个牌子，这个已经那个土资厂，土方资源回收厂的。啊，他自己讲哦，他是那个回收砖瓦混凝土块哦，结果这个来2万吨的来说是。好，然后被我抓到的是这个，哦，还好被我抓到，没有不知道要卖多少钱。你看这块鱼多大？他买了一个很大的鱼，啊，你看就10位进来，你看就5倍哦，你看5倍哦，啊，车子一直进来，这个如果让它满哦，可能好几10万吨，哦，啊，这个我想都多少钱？哦，那这个是从高速公路上照下来的啊，里面都是指挥PhD设计。但是很奇怪，环保团体环保局测12.7哦。台塑说我们测出来是12.4跟12.7的没法比较大，因为12.5叫做有毒物质。好 ，pH 12.5叫做有毒物质，12.5以下叫做一般会进。好，那这个是刚才黄志源结果，这个因为我们台南市环保局就告台塑不法利的追讨。2亿多啊！这个1审胜诉，2审败诉，看这些光感判，2审都判台塑无罪，哦，所以现在要提出去3审了啊。结果台塑石化看到判无罪，台塑石化说再审是图报，哦，自由时报的记者访问到我说没有，台塑是买办证书。好，那台塑石会怎么玩？跟中钢的炉渣一模一样，只不过玩得更大一点，卖给每吨2块钱，卖给清面的，哦，给输店啊700块，1吨700块给你啊，然后玩法都一样哦，好，然后完了以后，清面人就讨到余温了哈，农地余温，然后就买了，好，那这个关键答案啊，这个是副产品。用再利用的管道跑到余温，跑到山里面躲起来，它1吨付给清面700块。可是这个如果去掩埋场，1吨大概现在行情是4000块。所以这一堆，台说有一座山，石灰山，这一座石灰山如果用废弃物到掩埋场要60亿，如果用再利用，到处给我们乱跑，多少10亿？谁赚最多？台说多赚了50亿。但是台塑，你们可以上网去查。台塑在杨梅有一个39公顷的那个有机园他说这个蓄水池1个月的产能有530吨它都所有土壤都是完全污染。可是他把石灰污染到我们，从云林到斗六到所有的余温农地这样子给我们买，所以这个很有智慧，有机园，然后把我埋在余温里面。所以我们现在最严重的就是说，我们的资债竟然没有法者呢，也没有行者呢，所以根本的无法无天剩下10分钟以后，讲快一点我们让你看几个农业篇叫什么？绿油油的稻田，对不对？稻田。稻田挖下去，里面是炉渣。然后港地但是稻田挖下去，下面是这就钢炉渣。结果这一家也是再利用公司，这家再利用公司董事长自己买了39笔土地，然后公司有9笔土地，提问就他手捕锈钢炉渣各种炉渣。然后就买，所以我们现在在玩这个游戏无听狗的游戏。那这个很多像高速箱农地结果盗采砂石，盗采出去以后一样会点那个物理的那个灰石粉然后这个是
然后有些化学性的酸味啊，新竹宝山姜啊，香蕉原香又是文案的，挖下去都是印刷电路板废料，有害的气味。然后这个是棉花这你怎么看？沙市场对不对？这个不是沙市场，这个如果是沙市场居民为什么会出来抗议？这个是不锈钢炉渣的粉碎厂，不锈钢炉渣来这边粉碎了，有些粉碎的过程，有些变成小粒料，可是有些就变成粉末，这个粉末这一堆，你看这一堆都是粉末，这个是粒料，结果台风的时候，粉末就冲过去了，冲到这里了，所以你看，它冲过来，粉末冲来，这是粒料那这里面不锈钢炉渣有个特性，就是含有铬。好，这个粉末一冲过来，就是熔铁熔铁上面的电子，跟不锈钢炉渣。这是每个人的余温土题，这个是不锈钢炉渣。下次你们在余温里面，如果看到这个看起来像石头的其实很简单，你仔细看。这个有孔隙的，就是不锈钢炉渣，或者你拿水泼下去，有孔隙的，就是炉石，绝对就不是石头，对不对？问题是不锈钢炉渣是属于电炉炉渣，是不得在楼地里。为什么会在这里？包括余温的土也是这一块稻田这边推高的这一块，你看草木不是这个是什么？不锈钢炉渣，然后苗栗这个更加神奇，一个有机会。后来我们总共抓了6块，就同一个生化科技公司，一个生化科技公司6块，这是有机会。后来我们仔细看，电子废弃物，标几他妈炉渣，胶、牛粪、猪粪，还有那个物品的掉下来，这是有机会。然后有黑土黑土传奇为了环保署公出时间出来，有机会。这个被农委会又打脸了。农委会说这比赛测土壤要测有机会跟土壤都要测总量他们农委会有总量标准很严格有机会标准，农委会搬出来的这个比那个土壤的标准还严格很多，所以那个出来都不行。锌好都很高其中最可怕的是这个，就是我们看到这一堆黄色的这块，这一堆你看一千汞竟然161呢，铜2万呢，镍713呢，这个，然后我们也测到一些像铟或者镓的金属，所以这个一定来自高科技的物理，这一定来自高科技物理，所以修的料我觉得有机会。这个人还得到神农奖，苗栗县还提名他当做得到神农奖，96年的神农奖这个96年的神农奖，后来我们去检体以后，上个礼拜判出来，判多少？1审而已啦，这是1审，10月1号判的，其实也不高，1年10个月，还要他可能还要2审3审可是你看。1年10个月而已现在在路边可以看到这样的广告。看这是你看到它是许可这个再利用灰烬这个公司他说为了体恤农民的辛苦提供低价沃土灰点。我们上面已经材料什么叫沃土？上面跟沃土灰点，低价的沃土当然是有机污泥上面沃土。现在熊马在看我们低价，一定是有机污泥。然后你看这个要做什么事情？本公司高价收购渔温用品，高价收购渔温用品就是要做跟台塑还有前都很多那个再利用厂同样做的事情因为渔温最便宜，而且渔温本来就差不多2.5，所以给它来做这个所以人家我们在讲开心农场，我们政府
现在种菜，我们政府开放种技术，所以哦，我们的事业废弃物再利用这一块哦，真的是长补于大地哦。所以各位可能是材料的哦，你们可能可以去研究一下，这个怎样把它处理的比较好，不要伤害我们土地那么深哦。或者是真的给它变成这个有价值的东西哦，而不是现在用这种好像在玩捉迷藏一样，到处丢到处丢东西丢在哪里？农地、渔温、河川旁边，还有山里面。好，那我们台湾我们有不同个性的我们台湾，我说还要努力30到50年，我这一辈老人，我练30年，然后恁爱搞我这个年纪，我们要打破，一定要打破这个了。咱起码台湾从山上到河川到那个土壤都一样的，就是多大啊？你讲，你看违法工厂就地而亡，那个山坡烂垦建民宿就地而亡，然后到你看那个工厂污染农地，起码经济工种那个杀的叫做核地再利用，核地就是污染土地，你知道吗？污染土地再利用，我们可以在河地上面种太阳能，他们现在在推叫我去参加他们的会议，我都不去了。那所以我想最后我们要去好好思考因为我们时常看到我们不管政府部门或者经济部工业局或者很多的学者都跟我们讲这样子，循环型的社会，水资源回收再利用。能源资源节约，废弃物再生，核地再利用，这个生态保育、绿地保育，他们讲这么样，从字面上看来很有道理。可是你实际到我们台湾的土地上走一趟，怎么不是这样子？稻田里面怎么会藏重金属？渔温里面怎么会埋重金属？怎么会是这样子？所以最后我想跟各位讲的是美丽永续的面积。不该停止，所以这个是你们学材料科学化学化工的这个永续的愿景不该长远的，我就讲到这里，谢谢。我还有一点时间。那就是想问说，大家有没有问题要问老师？有人要有个问题。所以这个产业有发展的。有愿景愿景不应该在隐藏我，所以你们责任重大。怎么让它真的是有价值的？你看文化底下当日本给它修这玻璃化，然后再去再利用。我们没有，世界各国都有文化底下都在再利用，我们也是在利用。可是咱美国这进一步的处理就是说我们很多的这种事业废弃物的再利用，就是你可能需要转化，转化成很安定的东西才可以再利用。我们现在你可以看到是他们没有嘛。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有些根本连处理都没有处理就直接买，你直接享受而且是最会赚钱的，一吨500块，1吨500块，你要想到说一次就是100万吨，那就是5亿，那个5亿呢？台湾有好的吗？当然有当然有，就是刚才那样子变成土财但是这里面就是政府的管理机制要进去等于说，你一平米可以当处理500万吨，你为什么可以收100万吨？50万，你来讲你工厂的这样乱就是50万吨，你说超过50万吨就有问题了。所以我们就是稽查也出了问题。其实这个在现在你们学经济的学科学的，其实你进多少原料会产生多少废弃物，然后再来你的废弃物如果再利用的时候要跑到哪里去，这个都全部都可以量化，一条边的管理，政府就是不要，政府就是不要。刚刚讲提商案的时候，就是他把词汇写在这边。假设我真的把这些词汇，或者说，其实
会有很多各种可以去能主张一些的。那不锈钢它把它移走之后要怎么处理它？它真的能够变干净？我们现在的问题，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最大的问题是，我们没办法去化那么多的石油危机。真正的问题啊，要去化变成材料，真的去化的都去化不了。所以我是认为说，你去化不了的时候，你就回到会期，然后你就堆成几座山，我都可以接受。因为集中一定比分散好嘛。你把它分散丢在余温里面，丢在我们就是你每丢一块，我们就失去一块干净的农地啊、余温啊。所以你如果集中起来，总会台塑没有运出去的快，一座山，对不对？我觉得我看到那一座山，我反而可以接受。要集中在那里，而且，可是你这样子，这一座山出去以后，你可能要污染200-300个余温啊。所以我们会失去200-300个余温啊。可是我们现在就是。政府都不愿意面对问题啊，我们都只讲说这个都是再利用啊，可是再利用，那就散掉了以后就到处乱丢啊，那就变成没办法控管了，没办法控管，然后又每次抓到的时候又说这个叫做产品环保署、环保局不管产品，然后你看那个台塑直接给他丢那么多地方，有没有清掉？没有，他现在打官司哦。打官司最关键的是什么？是现在台中地方法院有一个官司，是要判石灰到底是产品还是违禁，那个是最关键的。可是你想想看，我如果被判的违禁60亿，我用再利用10亿，我有50亿的空间。你法官，我有50亿个空间可以跟你谈判哦。所以你看那个我们让日月光判到最后怎么样？无罪了。我们会清法的处罚就很轻了。你看才都是1年多、2年多可是1审，他让全民高兴一下，2审无罪。就是你刚刚说台湾就是没有那种技术或能力去处理这么大量的这些新那是否可以跟国外业者合作，或是派给国外业者去处理这方面？人家不要啊，所以你看那个日本人日本人很聪明。日本人为什么会把电灰缸卖给台湾？因为他们认为灰缸那个炉渣中间的灰我们因为把它变成产品，所以那个没有去算这一块的成本然后另外还有一块另外还有一块是什么呢？从10几年前，日本的经济研究院都来找我，然后叫我带他去看河川，看河川再看什么？看土壤。然后他们连续看了5年以后，他们写出来的报告，后来他就很诚实的说，我们看你们台湾这样，我们日本不养猪，就是他们只养最少量的猪而已。